今天是我从内江来到成都的第二天，今天天气不错，外面出了太阳，我们去小区旁边那个人工湖看一下那里有聚集的人多不多吧。现在我来到人工湖这里了，这里还聚了蛮多人的，他们今天天气不错，出了太阳，好多人都带小孩在这里来放风筝，大家看一下，有的人防护工作做得可以，戴了口罩。现在很多小区都已经解封了，出来玩的人越来越多。现在路边草坪这里放风筝的人蛮多的，但是有的人戴了口罩，有的人就没戴。我们再去路边那个绿道看一下，有的人发现人戴口罩没有。刚刚去看了，出来玩的人还蛮多的，有的人戴了口罩，有的人没戴，有的人戴了跟没戴一样。这个疫情还没有得到有效的控制，很多人都还在潜伏期，大家出来玩尽量还是把这个防护措施做好一点，这个时候大家还是不要放松，等这个疫情有效控制了以后，大家想怎么玩就怎么玩。朋友们，你觉得我做的对不对？欢迎评论留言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。